去看一下有什么地毯会铺在哪里房间，超级多。因为麦莉过敏，所以要选一个不毛的地毯。斑马纹的阔子，感觉也蛮适合树屋的。乳牛版是感觉有点看起来脏脏的。这里还有卖各式各样的艺术品，哇，很多不一样的画。还有艺术品，知道什么样的画适合挂在麦莉房间？画一些动物，感觉还不错耶。这个很酷 ，ABC。各式家具，还有艺术品。麦莉，我们来 IKEA 吃饭，吃米包餐。我可以看吗？好吃吗？还点了一个鲑鱼餐。它的东东呢？有吗？我帮你拿好不好？有一个热气球的被单，爸爸拿一个。那么小。那么大。熊熊。有其他的 idea？ 啊，蝴蝶的。蝴蝶的那个灯呢，好可爱哦。好可爱。这个灯蝴蝶的好不好？你喜欢这个蝴蝶的灯吗？喜欢。啊，这是小椅。你喜欢那个小椅子啊？有它的那个壁灯在哪？
没货了。没货了。我有云啊。你这个有树搭配树屋，有什么树适合放？结账了。麦莉房间布置好了。斑马地毯，棵树。对不对？你说你的房间是一个什么？Rory 可以来。Rory 还有谁可以来？还有，我想想，呆头。呆头哦。还有 Yui 哦。还有 Lia， 还有 Emma 可以吗？大家都可以来你的树屋，对不对？对。还有 Willy， 还有 Willy 可以来。